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报民说。今天呢，我们来说一说外媒的一个评论说美国对中国的关税政策毫无战略可言。美国拜登政府上台以后，并没有改善对华贸易关系，不但继承了特朗普政府的对华贸易政策，而且展示出了进一步加大对华贸易制裁的意向。拜登政府的这一做法令美国学术界，尤其是企业界是极为不满。最近呢，新西兰维多利亚大学的国际关系学的教授，在多个西方国家智库任研究员的范杰克逊教授，在香港亚洲时报上撰文，批评美国对中国的关税政策毫无战略可言。文章说，美国政府即将宣布对中国使用工业补贴开展调查，这是征收关税的前奏啊。这次调查的依据是美国臭名远扬的301条款。所谓301条款呢，是美国国会制定的1988年综合贸易与竞争法中第1301至1310节的内容。主要目的是保护美国在国际贸易中的权利，对被认为贸易做法不合理、不公平的国家进行报复。根据这项法律呢，美国可以对他认为不公平的国家的贸易进行调查，最后由美国总统决定是否采取提高关税限制进口停止有关协定等等这样一些报复措施。事实证明，301条款纯粹是美国贸易保护主义的霸王条款。在过去的几十年中，中国的企业深受其害。中国的钢铁行业、服装行业、轮胎行业、光伏行业等多个行业的企业都遭受过301条款的制裁，大部分措施是被征收高额关税。但是中国企业都咬牙扛下来了，是吧？使中国的经济并没有受到严重的影响。中国对美国的出口额仍然保持增长，并屡创新高。但毫无疑问，美国的霸道做法也让中国广大的劳动者付出了大量的额外的代价。杰克逊教授指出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广泛使用关税作为他与中国贸易战的主要工具。美国政府呢，也确实征得了一些关税。拜登也说，关税是美国历史上最伟大的谈判工具。事实上，从过去几年的贸易战的结果来看呢，这些额外的成本要么被美国的进口商承担，要么被转嫁给了美国的消费者。美国对中国征收关税的目的呢是什么呢？大概有3个，一个是抑制中国在海外的影响力，但是征收关税恰恰是错误的工具，阻止美国企业进口中国产品，只会让中国将资本和贸易转移到世界其他的地方，在其他的地方影响力会增强二是影响中国的国内政治，历史早就证明，想通过增加关税的办法来影响中国国内政治是根本不可能做到的。3是让美国和中国的经济脱钩，但是没有证据表明拜登想要脱钩如果这是未来的发展方向，那么这样一个重大的决定应该在更大的范围内交由公众进行辩论。因此杰克逊教授认为，美国对华关税政策并不是一个深思熟虑的战略，而是属于毫无章法的胡乱出拳。当然了，从中国看来呢，这里面还有美国国内政治的原因。如果拜登免除或者是减少特朗普的这个关税政策，就会立即被特朗普的共和党攻击为卖国，对中国软弱。美国2022年将举行中期选举共和党正在利用一切题材攻击拜登的民主党。拜登呢，不想在对华贸易这个问题上被政治对手抓住把柄。美国企业界已经等得不耐烦了。9月11号，美国政治网站报道，拜登政府已经上台8个月，对华贸易的政策却毫无进展，延续原有的额外关税政策被证明只是在伤害美国消费者和美国的企业。中美双方一直没有继续进行贸易方面的谈判。拜登政府的贸易代表戴奇和中方代表自从今年5月份开过一次简短的电话会议之后，就没有再交流过。拜登政府现在处于骑虎难下的境地，取消对中国商品的额外关税就会被骂不爱国，再增加新的关税呢，又会让美国的企业和消费者更加难受。更何况美国的通货膨胀还有赖于中国的廉价商品的对冲呢。
美国政府面临的金融危机，还想通过让中国购买新的国债来解决啊。对中国来说，我们要利用新冠疫情造成的制造业回归的潮流，继续发展壮大自己。时间在我们这一边。好，这句话呢就说到这里。